OK， 送出去啊。好，过来是来一下。哦，来等，这个，这个先甲关起来，伫遮放较水。大一撮好。顶回读到，我甲顶回读过的先甲复习一下哈。至勤将近临散的忌日，扣马入房，吩咐箱仔倒柜拖拢着开，囡仔才会快出世。大川的老母是够见古的人，听到扣马安尼讲，见古就是坚持古早礼法的哈。大川的老母是够见古的人，听到扣马安尼讲，就也赞成安尼做。搁伫妈祖婆的面前烧了一把的暗八香，甲一个愿望妈祖婆保庇孙仔肥肥白白快出世吼。好，咱电话读到遮，咱即马对第16页搁开始继续读了吼。老卡朋友小明白一下，靠好。你若有兴趣读啦吼，等下阮会读吼，就是我会带大家念啦吼。你若有兴趣来念，你则举手起来吼，麻烦你甲你举起来。顶头即个拼 link 是你会当看到文本的即个画面啦吼，会当倒咧读倒咧学吼。好，来，今仔对16页开始。咱故事已经对至勤少女时代讲到即马已经要生头一套啊吼。门窗开了，香烛也倒过吼。门窗开了，香烛也倒过。啥物意思呢？门窗开了，当然进前扣家母吼，扣家母要求的吼。顶头是写扣马吼，可能年岁较大个可能叫扣马吼，扣家母还是扣马吼。交代讲桌啊啦、拖啊吼，门窗爱开起来嘛吼，囡仔较好出世吼。所以门窗开了，了就结束完结，已经代志做煞。香烛也倒过另外就是有只能讲点即个暗八香嘛吼，我毋知暗八香是啥，顶回捌查无吼，就一种香就对吼。香烛蜡烛吼，拢倒过吼，就是有点好倒起来啦吼，倒过吼。无了正半日，还未出世吼，就是这寡代志拢用无规半日过啊吼。无了正半日已经过去啊嘛吼，讲无了就是已经过去啊吼。无了正半日啦吼，半日吼，正半日，伫台语内底即个正字就是一寡数字的头前，放伫数字头前吼。正10号，也是讲正100箍，正万箍吼。正个月吼，正一个月啦吼，正字是啥物意思呢？咱来看一下 ，CHIANN 第5声。我这个输入法来改做英文呢 ，CHIANN 第5声。正头一个意思叫做做成吼，做成吼，做成做成功吼。第二个意思叫做十进位的数词，或者是度量衡的约略，所以讲正啥物正啥物，就是约略啦吼。
约略，咱来看，咱来看一下例句吼。拄则讲做成功是做成吼，无成就做无成啦吼。还未成人吼，还未成人，还未成功的人吼，还未成人。过来是正样吼，正样就是完整诶可能是成熟啦、成长，诚做大人啦，或者是讲你即个物件做好势啊，吼叫做正样吼。拄则叫正，过来是拄则讲约略，譬如讲正10人、正笑长、正100箍、正均重吼、正斗米、正5日吼。我毋知影伊为虾米叫做实证位啦，根本含实证位看起来无一定啊吼。你讲正5日，甲含实证位有关系？正100箍哦，正100箍是吼，对啦，你会当算是10个十嘛吼。正笑长就含实证位无一定有关系吼。好，所以约略偌侪人，叫做正10人，约略几10人啦吼。正笑长就是约略差不多笑偌长吼。正100箍就是差不多100外箍，正均重就一斤外重吼，一斤。无一定外啦吼，一斤重左右安尼吼。正斗米吼，一斗米左右安尼吼。即嘛对华语讲惯是台语会来讲左右，大家听有啦。但是台语搁较简杂的表达方式是正100箍吼。要已经是你已经过要几个月啊吼，叫做正个你正个月吼，安尼讲就好啊，免就一个月左右吼，免讲啊遮落天吼。好 ，OK， 后壁先煞学一下吼，真实，比如讲正贵、正寒、正水、正好吼，就是足水、足寒、足好吼。过来是实在好，放伫咧拄则是放伫咧形容词头前吼，正水、正好、正寒。过来是实在好，就是放伫咧动词头前来讲，这实在是好吼。比如讲，正烧就是烧了真好，正熬。就是足熬，但是这个熬是形容词吼。正食就是足好食吼。即个后壁即个我因为写汉字，我毋知是要读做正行足好行，是正行迄款吼。正来看一个啊，正日文版是较正确吼，因为迄头前迄翻译版吼，迄是方便我即种。日本看无的人来看即个翻译版啊，但是这上你爱看日本版吼，较袂去错误，因为迄翻译版足侪错误。好，当然会当去 Facebook 去甲反映，讲恁这遮写毋对，遐写毋对啦。我是拢毋捌去个，无遮过来，因为即个名字我即项咧利用吼。放伫咧动词头前讲，红豆泥约句哦，实在真好哈。伊讲正食，当然就是红豆泥约句食べる，就是真好食哈。正烧就是实在卖了真好嘛哈。実によく売れる哈。过来即个我就是要看讲哦，正行哦，正行就是讲実によく歩く，真实在真好行，真好行，路真好行，好，正行。OK， 这是正理。咱转来即个小说家吼，小说咧，小说则无去，小说感觉头前会较好测吼。讲，好，咱拄则讲，门窗开了，香烛也倒过。偌久啊？舞了正半日，吼，就是已经约略经过半日啦。吼，舞就是台语内底即个舞字诚趣味吼。我定来讲舞，结果阮太太有去意见啦，逐项你着舞吼。舞是一个足好用的吼，诶，动词来学一下舞字啊。舞，第二声。
我看嘛，就是做啦吼，就是即个，伊是用汉语用跳舞迄条舞啊，鬼说就叫做做吼。伊个句用无介侪啦吼，无一日大大，就是讲你做一工啊吼，你已经这代志你无一日大大，结果无看到你做啥吼，无一日大大你做一工吼，无甲一身躯涂吼，无就是你无甲一身躯涂，就是你做甲一身躯涂，讲用做来翻译无介精准啦吼，无甲一身躯涂就是哇，你今仔车饼规工安尼已经。安尼大力汗、细力汗安尼舞吼，我可以用着舞吼，安尼做啦，吼，就是即个舞哩，伫遮即个舞哩，舞甲一分图已经有迄种，华语叫大动干戈吼，还是佫有啥物大张旗鼓吼，就是已经已经毋是点点仔做吼，舞甲一身躯涂吼，有迄个意思，毋是点点做啦，做甲安尼。大家有看吼，如舞如大空吼，你当讲是如做如大空啦吼。啊，当然即个舞哩，比做佫较夸张一点吼，迄个动作佫较大一撮啦吼，如舞如大空吼。哦，你莫舞无代志，如舞如大空吼。好，咱转来遮吼。迄个清华教授是。甲讲，即个舞是算讲属于礼俗用语啦，所以有可能是因为即个较像影舞即个动作啊，若要用1984迄个小说的讲法，拢用简单的字安尼去做，吼，舞就是做的意思，只是舞即个语境啊，伊伫咧大部分的情景、大部分的语境，敢若有淡薄仔迄种痞笑，也是负面，也是。无好诶代志就对啊，所以张如峰教授诶 TJ 台语小词典啦，伊嘛是咧讲做无问题吼，舞袂好势嘛，啊然后伊第二个解说就是讲，伊是用教啦，伊敢是用中文去解说迄个台语嘛，吼，佢讲代志互舞害去，就是负面的嘛，也是乌白舞嘛，啊，所以对咱有咧讲的人，乌白舞就是伊拢乌白做代志啊，所以较像影即个舞字，敢若有淡薄仔种负面，啊，佮淡薄仔无遐尼正经的讲法，凡是有一寡人，因的家教也是因厝内底的人，会甲即字较甲伊带一种无讲介好的意思，甚至。伫囡仔时代，大人来讲，较莫去讲即字。啊，若无，另外，东方电即个伊就直接讲舞规则。一般来讲，舞规则就舞规则啦，就是有可能舞一大堆，也是讲准备足多的，啊，结果我煞无讲介好啊。所以对咱有咧讲台语的人，其实舞是不了事项。因毋过我知有一寡人会感觉即字敢若小可有迄个。负面的意思，啊，清华教授直接就是讲，迄是一个算啥礼俗用语啊，以上。多谢马文甲咱补充吼，就是拄则迄个内底有负面意思即种用法的吼，我无讲着哈。为虾米我拄则讲阮太太对我讲即字有意见，就是若敢若讲拢是负面的吼，其实无啦吼。啊，但是你要用负面的嘛是会使啦，嘛是有啦哈，乌白舞啦吼，啊，愈舞愈大空，啊，所以这拢讲的拢，啊，你舞一日大大，结果拢无结果吼，舞甲规身躯涂有无？这拢听起来敢若拢是负面的嘛，好 ，OK， 咱转来小说家哈，小说头前。啊，拄讲无了正半日，吼，这嘛其实嘛是负面的，伊就已经拢做过啊，拢该做的拢做过啊，拢做过，结果呢无结果吼，无了正半日，当然本身这个动词无负面，但是结果是负面的吼，无了正半日，还袂出世，吼，囡仔个游玩还袂出世，游玩就是还袂啦，还袂出世吼。毋是游玩的还袂，游玩就是要啦吼，还袂就是
迄个药里的游丸吼，游丸袂啦吼，还袂出事。好，咱继续看吼。老人就叫大川讲吼啊，即、个老人是对个老人毋知吼，反正就是有人叫即个纪庆林先生啦吼，大川师吼，这是大川师，这是带第二个某吼。我哩药年号有比纪庆较大较侪好啦，大偌侪毋知啦吼，伊无讲。好，老人就讲啥呢？讲大头诶。人讲老教人会祈祷真有效，也无歹势，也无去叫上兄来家祈祷咯。哦，我毋知即只叫大头的是啥物意思？是即个大川是有外号叫大头呢，还是讲恁做这大头空去？大头的吼，咱来查一下大头啦吼，看是毋是有啥物其他意思，我毋知吼。当然，你看里面就是读个大嘛吼，读个足大念嘛吼。大头，大粒的头吼，这第一个。第二是大部分吼，比如讲较占大头吼，顶大头。第三是半布袋戏的这个下南角色，什么意思？看一下原词。是大男，是大男是什么意思呢？我倒来搁去现字句词典。继续，哟，我的日本词典记对。下南，是伊个囡仔是 man servant，man servant 就是即个什么？你请即个佣人啦、佣人啦吼。啊，应该是指大埔的吼，但是咱即摆看大头的，伊即就当然即只无可能是哦，半布袋戏的即个下南吼，但是即只毋是啦，这和半布袋戏无关系啦吼。虽然大川敢若食后半啦吼，大头的，嘛有可能呢，有是毋是因为伊半布袋戏逐个叫大头的吼？哦，就我毋知啦吼，你就叫大头的，叫。甲即个大川师讲嘛吼，啊，一头开厝就讲大头的吼，应该是你叫即个大头，大川啦吼。人讲落，嘿来，你讲。后壁解说啊，就是讲完了后壁解说。哦，你好来。人讲老教人会祈祷真有效吼，老教人会祈祷真有效，我看嘛这。人讲吼，听人讲吼，老教人就应该讲个，祈祷即嘛免讲，真有效就是真有效啦吼，有效，真有效吼。ENG 用第三声效 HAU 第七声吼。哎呀，真讨厌，都要去切对英文版。第三声效第七声，即吼伊即个白话字的输入法吼，颠倒伊无法度用白话字输入啦，毋是白话字输入，白话字的解说加白话字的词典的，结果你用白话字输入法颠倒无效吼，实在是吼，
用白话字输入法输入白话字颠倒无用效，你得用英文输入法去输入英文，啊，再搁加后壁飘音第2、第3、第7安尼，有够讨厌啦！我著明明你拍白话字，著爱搁切对英文去哦，实在是气死！啊，这是啥物原因？因为逐个袂惯势拍白话字，逐个袂晓用白话字嘛，你有说无你用白话字，只好用英文输入法嘛，吼。好，用效就是有效果、有功效，吼。啊，你用白话字拍字颠倒无用效，吼。好，转来小说家，吼。罗教人会祈祷真用效，吼。也无就是啊，不然，吼，要不然，吼，华语就安尼个，也无，吼，你毋通小看轻即种足简单的吼，也无吼，即种你伫咧翻译华语的时阵，你定定想袂出来，你伫咧台语，你无法度翻到遮来水开，为虾米你台语听啊奇怪怪的华语插伫中间，就像即种也无即种词，你就一时仔翻袂出来了吼。要不然，我请问，要不然你翻台语你要安怎翻？吼，人讲罗教人的祈祷真用效，吼，啊无安尼啦，吼。去叫上兄来该祈祷，人家说你们入教的人祈祷很有效，这样要不然这样了，吼，吼，就是安尼讲法，这种就口语的讲法，你也会晓，而且上好记牢啦，吼，对应的时阵你就会晓用啦，吼，也无去叫上兄来该祈祷咯，吼。啊，无安尼啦，你紧去叫迄个上兄，上兄就是咱之前有读过讲一个敢若市面吼，伊唱歌诚好听，拢唱一寡圣诗歌吼，一寡用圣经的角度来你劝人做代志，劝人做人的即种诗歌吼，伊叫做上兄，上就是念上诗歌吼，念上歌是迄个上字吼，上去叫迄个上兄。来该祈祷咯，吼，喏，就是如要做事尔啦，吼，就是来给他祈祷吧，吼，安尼吼，台语无吧，吼，来该祈祷喏，吼，来该祈祷啦，吼，啦嘛是会使，吼，来该祈祷咧，吼，但是啦咧喏有啥物差别？我其实听袂解出来，吼。那是可能迄种已经经过的即个意思较侪啦，吼，已经代志完结啦，吼。好，这我无研究，你有兴趣再家己去查吼。好，咱继续看吼。老大家就是大川的老母嘛，吼，叫大川冠氏拢叫伊做大头的，吼，这因家己厝内的叫法啦，吼。歌好啦，别好啦，吼。老大家就免讲吼，大官吼，就是讲起来应该是大川的老母嘛。为什么叫老大家？就是对至亲的角度来写吼，对至亲的角度来写是老大家吼。叫大川吼，冠氏拢叫伊做大头的吼，啊，所以你用至亲的角度来写吼，你安尼写自然你会读的人会徛伫至亲的角度来看即件代志啦，就是安尼，我的意思就是安尼啦吼。所以为什么写老大家，毋是写因老母吼？好，咱继续讲，继续看小说吼。来这段来个读一下来，我毋知今仔日偌侪人来。好，今仔人较少啦，咱。读吼，好来，我看读到倒位呢？读到真好，大头的人，人讲罗教人会祈祷真用效。来，马文。大头的人讲罗教人会祈祷真用效。来，译文，大头的人讲，罗教人会祈祷真用效。
路路高毋是路教，路教，路高路高嘿，路教人，路高人的祈祷真应效。毋是路教人三字啊念做伙，所以路教人。路教人，嘿，对，路教是一个词，但是路教人是三字词吼。路教人应该甲迄个路，甲迄个人爱写做伙，安尼才读的，爱用迄个海份甲连音符甲连起来，读甲读的对啦，才读的准，发音才会好较轻松。路教人吼 ，OK， 好来继续，也无去叫上兄来家祈祷喏，来马文。也无去叫上兄来家祈祷喏。来，玉文。也无去叫上兄来甲伊祈祷喏。嘿，对。老大家叫大川冠氏，拢叫伊做大头的。应该是我若一般人应该是会后壁轻声啦，大头的吼。因为头前写大头无连字符嘛，我就变成大头的吼。你若像即个连字符写法大头的，一般是后壁读轻声啦，后壁应该是两个连字符。一般你叫人名什么的，什么的时阵，后壁是轻声吼。虽然写的，但是轻声吼。所以即句是讲，老大家叫大川冠氏拢叫伊做大头的。好，马文。老大家叫大川冠氏，拢叫伊做大头的。好，玉文。老大家叫大川冠氏，拢叫伊做大头的。冠氏就是因为要甲拢做一个拢连落啦吼，这是台语讲了冠氏，听了冠氏，就安尼拢做会连做一个连啦吼。你当然知讲冠氏吼，拢叫伊做大头，就是直接当一个吼冠氏吼。但是即个冠氏是因为为什么读冠氏呢？因为后壁迄个物件要甲讲互清楚含冠，后壁即段是要解释冠氏做啥物？迄个冠即个词，即个动词所以你连起来，人听的时阵较耳孔较会斟酌听讲后壁到底是啥物代志。等你若讲直接读冠氏，就甲断去的时阵吼，人使听的人会直接煞断去吼，就是讲冠氏煞无去吼。拢叫伊做大头的吼，这两项代志，其实是一项代志尔吼，就是冠氏即项代志。冠氏拢叫伊做大头的即项代志，所以看你要安怎读啦，拢会用的啦。但是我拄则讲伫读起来的效果，就是拄则讲，一个是断去，一个是连规个拢连做伙安尼吼。好，半点钟啊吼，咱看一段就看吧。我摕一下水来咧啉一下，歹势。好，咱继续看后壁即段一逝尔吼。大川讲好，我倒也得想过吼。即本白话小说吼，咱之前有讲过，讲伊这是足早算第一代的即个台语白话小说吼。所以伊难免内底原来有迄种文言的故事，但是足难得，讲难得安怎讲？讲难得啦吼，嘛会当讲是足做了足好诶吼，就是讲伊伫咧白话写白话诶时阵，原来写了足水气诶吼。这足感动诶，就是讲伫咧第一代吼写白话小说吼，伊就深刻感受讲我五手写五口吼，迄种基本精神吼，
即个是白话文嘛吼，你像即嘛华语吼，你嘛中华民国教育的迄种文章的写法，你看啊实在是不得不切啦吼，到底是你写啥吼？好，咱莫加批评啦，讲到遮就好。好，大川讲好，我著也伫想过吼。你白话平常时你口语的表达，你就是安尼讲吼。好，我著也伫想过吼。啥物意思呢？就是讲，你拄则讲的，我其实心内嘛是安尼咧想吼。但是伊足简单的表达，我著也伫想过吼。即个过哩伫遮上趣味吼，就是互规句安尼活跳起来个。我著也伫想过吼。来，我毋知影词典里顶有几说着即个过哩的即种用法无吼。咱来看一个 KOH 吼，第8声。个有2个意思，来，第一个是附伫名词、代名词、形容词、数词、副词等等的后面，表示确定的接无语吼。的确吼，咱拄则即个接伫个啥物想后壁吼，咱来看动词啦吼。因为头前讲的啥物名词、代名词、形容词无动词嘛吼。第二个意思接伫附伫动词的后面，表示命令的接无语。命令的接无语，咱用迄个例句来看啦吼。紧去个，就是叫你紧去啦吼。命令嘛吼，紧创个，就是叫你紧做啊吼。紧创个，但是我来感觉头前咱咧读的时阵，其实伊较接近即个确定即个意思，确定的接无语吼。比如讲咱来看确定的接无语安怎用吼。例句吼，第一个即种用法的例句，药粉个，就是意思就是药粉啊。我个就是我啊吼，水个，150个，的确个吼。这敢若用即个例句例词无够啦，这是其实要做一个例句啦吼，较听有啦吼。这例句即嘛一时仔要来做，对我嘛感觉有困难的，我试看觅吼。迄个我手头即两本字词典啊，这是东方典英文的嘛吼，伊就讲，你若毋就煞过，对，你若毋就煞过，吼，伊英文是讲，君が嫌ならやめるまでさ，伊是用さ啦，伊是講，伊即個 KOH 第8條，伊日語是來講sa的結尾詞，伊當作助詞咧用。即句講，好，我倒也咧想過，較想遐口語是啥呀？真正有哪热笑，愈讲愈挑工。即摆真正代志发生了，一句话就当回讲，甲你讲过，你看，好无？伊甲咱讲。
了有在想讲，就是用讲即字，啊，我那嘛是赞成的意。你头前因这听是因阿母啊嘛，因阿母就讲啊，听讲有应效，无你家叫一个手，家叫来一个，啊，对大川算讲一个较开放的心态。有赞成嘛，所以这个字 LH 第八条这个真正就是，我感觉嘛是会使搁甲学倒转来。以上。歹势，我拄则我灶骹咧嫌物件袂记，嫌何哉？OK， 但是所以你讲的有一段我无听到吼。就是讲我头前有听到，就是讲做，伊讲会当做。算干那一句的即个助词尔吼，结尾助词吼。啊，另外是啥物？你咱简单讲无助结尾的助词，啊，佫会当。助词的迄个是东方典日本的迄个字词典讲的。好，啊，佫来。啊，伊的例就是，吼，啊，张如凤的是记三句，吼，第一句，甲你讲过，吼，第二句，来去过，第三句，来个，安尼，伊这三句，啊，这三句就是拢有淡薄仔无共的意思安尼。譬如讲，啥物意思？可讲第一句，伊讲甲你讲过，啊，不是跟你讲过了吗？吼，中文是安尼，甲你讲过，啊，不就跟你讲过了吗？啊，你就不听啦，吼。啊，第二句，来去哥，可以啊，咱们走。哦，甲伊招嘛是答应嘛。啊，第三个讲，来哥，有种就来。OK。你用呛下意思。对，三句的意思拢无甲伊相像啊，差别，迄个爱看爱听你伫迄当阵是语境是啥物情形吼，讲话袂落安尼，就是甚至你爱有时爱看表情，才知影迄个歌会表达的意思安尼吼，诚趣味吼，即个歌哩。我今仔日看到才发现讲，即个歌哩其实平常时咱咧用的时阵，定来咧用，结果毋知影讲，其实即个歌哩足好用的吼，有遮尔侪即个丰富的即个意思伫内底吼。至少拄则伫咧大理顶已经学到两种，一种是确定吼，一种是命令吼，紧去过吼，紧创过吼。啊，拄则讲来过，其实嘛是有迄个命令，你甲好等你来啊吼，我甲你 order， 我甲你下即个命令吼，哦。啊，甲你讲过，甲你讲过，就是这伫要安怎讲呢？我毋知影要安怎解释呢，就是有甲你讲过啊，你毋信安尼吼？这要安怎讲？伊的意思是讲，你怨叹对方听了即句话，迄个人，还是要讲互伊听即个人，吼，拢无咧听苦劝，啊，叫个代志真正照原底。迄个人所想安尼，佮讲伊讲即句讲，甲你讲过，伊讲即句话的人，伊事先就料想讲，迄个人做的代志有可能产生一个已经料想会到的一个无好的结果，是无人爱。也毋过会使做迄条代志，也是有权利做迄条代志的，伊煞真正坚持要安尼甲做落去，明明就即个讲即句话讲，甲你讲过的即个人就甲伊提醒过啊，啊伊就是。有当时大人对囡仔是安尼生啊，就是愈讲愈挑工，就是反问啦吼，就是即个歌里就是用遮效果就是反问，嘿，反问的意思吼。啊你第一个例句啥？第一个例句就是甲你讲过啊。哦，这是反问的意思。啊，第二个咧？伊反正中文讲，不是跟你说过了吗？嘿，我知迄反问的。第二个咧？对。啊，第二句是来去哥，就讲伊讲表示无所谓啦。哦，对，嘿，表示无所谓，对，嘿，表示无所谓，表示无所谓。啊，听到这样讲来去哥会使啊，就是来去哥安尼，吼，就可以啊，我们走吧，吼，就接受伊对方的即个算邀请是安那。嘿，那敢若即写讲命令相款啦，吼。对，啊，第三句是讲有咧挑战对方，甚至。有迄种禁止，我有对方做的迄个意思。迄句话一出来，就是算讲咧甲对方吓的意思啦。对方可能讲句话，也是要想要拍算要做一个代志，先出一个声。啊，听到即个人禁止伊做，讲来个，
啊，来过就是，所以即个文字意义是叫对方来，啊，实际上真正意思是无用对方做即条代志，来过啊，就敢若有当初迄个一出电影毋是讲诶啊，就是迄个啥，咧冤家相那种，你打，伊咧讲即句你打，意思就是无用对方拍，叫对方莫拍嘛。啊，所以即马就是有一寡人就听讲，啊，是你叫我打就甲拍落去安尼，类似即个意思。啊，所以即句讲来过就是不准你来。啊，当然就甲拄只阿关兄所讲，迄有当时爱看迄个当下迄个语境甲情景，啊，佮讲话迄个开口，就真正来较真正去表现讲，到底是敬死的，还是要迎接对方的迄个意思。来去过会使啊，吼。来过，所以刘如讲今日即三个咧嘛是算不哩啊活跳呢。以上讲来过其实是好打你来吼，讲紧去过意思是讲你紧去吼，颠倒是命令你真正要紧去吼，所以这真正要看情形啦吼。好，啊，咱转来看小说家是安怎表现？伊讲好，我著也伫想过吼，当然即个个例我感觉是确定啦吼。我确实嘛安尼咧想吼，你叫我去找迄个上兄，其实我家己心内嘛咧想即代志吼，我著也伫想过吼，即只应该无命令的意思吼，就是迄个确定的意思吼，啊嘛无迄个反问的意思啦吼，我著也伫想过吼。伫遐甚至我会感觉是因为大川应该是一个友好的囡仔，啊，迄个情某去互休掉，可能迄个情某去。切着因阿母的意思，所以就甲休掉，啊，佮带一个来，啊，伊带一个来，因为伊是开放的人，伊也毋敢大主大意，就伊当然即马代志进到时啊奇怪，规半步啊囡仔佮生袂出来，迄个只佮生袂出来，反正伊即个某就全无命去啦，啊，所以因即个阿母啊就听讲有效，啊，是毋是伊甲请来，啊，等于是即个大选就是互伊母啊，讲出来了后，等于是。当作因阿母啊咧命令伊去叫，爱接受，所以讲好，我倒也咧想过，啊，就要紧去做，所以即个歌应该是属于顺从对方的迄个请求，怎啊要做落去的意思。因为照即个语境，我看到应该是颠倒，敢若含咱拄则咧讲的遐，敢若无遐尼正大吧？颠倒是可能拄则咧讲的迄个其他的是一个顺迄个话讲落去的意思。我就咧想过要来去叫安尼，后壁，因为即个有可能就是你台语内底就是当做无讲完的结尾词。可比讲诶，另外一个就讲，我倒也咧想讲，即马大部分都讲，我也着咧想讲要来去叫，啊，只是讲好，我倒也咧想过要来去叫伊。啊，要来去叫伊即句话就无讲，免讲去。因阿母啊就讲，听讲遐有应效，啊无去叫上兄来家祈祷安尼。等于是阿母啊有一个算讲较柔性的一个请求，啊看大川的意思如何？啊，结果大川应该就是要顺即个意思安尼。好，咱甲即个歌简性条看，听下什么意思？讲好，我著也伫想，当大川讲好。我著也伫想，甲好，我著也伫想过，有听出差别无？我感觉就是迄个差别，就是伫遮讲，你所想，我著也伫共款头前拢是讲你去想，我也咧想啦吼。好，我著也伫想过，就是感谢马云啊，拄则伊提出一种。理解方式就是，我对你所要求我做，或者是我对你头前所讲的迄句的肯定，迄个叫啥？华语叫做附和啦吼。我附和你所讲的吼，我著也咧想过吼。好，所以会当安尼用啦吼，就是。台语讲了要水开，就是有时啊，你用即种什么也无个吼，我个有记咱场话嘛，个有另外学到一个吼，少白话平常时口语的讲法吼。你若有法度通安尼讲，你的台语就是听起来足水开吼。
大川讲好，我就也伫想过来。马文甲玉文歹势吼，来读。三年来甲扭入来一个。有兴趣读的做你起来。所讲的，若莫过我咧想啦吼，我的语感是，若准讲你的台语有到一定的程度啊，第即句内底大概你会过一定会讲出来。啊，当然你无一定爱限定 LH 即个第八条即字，我咧讲嘛，我倒也咧想讲。啊，若准讲无即个讲，还是歌啊，我的语感是，迄有可能就是对中文、对华语直接看着中文讲做台语的。啊，我有正在想啊，我有正在想，啊，我正在想后壁就无物件，中文后壁就无物件，其实就是对我讲迄啊嘛。啊，不过啊，迄个语尾词其实伫华语内底无啥物大的情差，啊，我伫台语内底。好，我倒也有在想过，啊，对阿关仔记一个讲，若准讲即个歌莫讲的时阵会变安那？好，我倒也有在想啊，我倒也在想，对我一个台语人来讲，我会感觉，即句话哪敢若无讲煞？啊，当然我会转怀疑做讲，敢会是咧演戏，伊咧背台词，啊，伊的台词是华文的。啊，毋过要叫伊讲做台语，啊，伊的华文就敢若直接写讲，我也有在想安尼，啊，就无啊。当然，对华语、对华文、中文来讲，有可能就我也有在想，对伊来讲是完成的一个完整的语境。啊，毋过我是一个外国人，我无度去理解，无去掌握到因迄个，我也有在想，即个语境，敢是阮台语人想要表达的讲。好，我倒也有在想过，我毋知有共款无共款。啊，所以我要讲的是，伊原底的用句是讲好，我倒也有在想过，是一个真完整的讲法。啊，三分钟即年，阿宽兄提出来讲，若准讲莫讲过即字，迄个语境敢会有真差？对我来讲是有真差的安尼。以上。那敢若华语吼，我举一个啦吼，我也这么想。好，等你讲，哎，我也这么想，或者是讲，我也这么想呢。哦，你加一个呢，迄个意思就出来哈，而且是较，那敢若拄则马文讲，你规句的意思较完整哈。等你讲，我也这么想，等于内底无情绪，吼，内底无表情，吼，就敢若讲我。陈述我 state， 我陈述一个事实，就是我也这么想。但是讲我也这么想呢，你内底情绪就出来。哎，我也正好是在想着这件事呢，哈。这就是这个歌里所表达的迄种情绪。我就也安尼咧想过，哈，我就也在想过，哈。啊，加在你有讲安尼，我当你想，啊，无你若毋讲，我就毋敢去请。为什么你老母，你对道教人有意见啊？你无欢喜就基督教，你一听到这个烦恼教，你就心内规巴肚好，我哪会甲讲？我就也在想过，加在你讲吼，啊无我就毋甲讲吼。后迄个歌里其实已经表达遮尔侪意思出来了，吼。等于莫讲歌可能是足平顺的讲，我嘛是当你想这代志，但是歌一出来表原来你心内甲迄个藏伫迄个腹肚内迄个。一定要讲出来，迄话一直毋甲讲，迄歌就出来，就表达迄个情绪出来，吼。OK， 希望大家伫遮敢若得到敢若古即字会当学得遮尔多吼，希望恁会当学起来。真正吼，我著听着迄讲，长颈鹿台语要哪讲？我这有够下流的这种台语的讲口气法。你是咧变啥人？你教人，这敢若需要你教？你去现一下书店、字典就现得到的物件。就算无今仔你家己创一个词嘛，即简单的代志。啊，真正爱学的是即种果理，也无即种才是学台语，确实一正确的道路。嘛会当确定讲台语是一种独立性的语言，伊本身有主体性的。我较早拢讲过啦吼，今仔日有新朋友先说互恁理解者，为什么我第一寡字前头教遮尔久吼？这足重要的吼。好，55分啊吼，我看卖啊。拄则有读过无？来，马文、玉文来读一下吼。
来，恁家己读啦，我袂搁讲啦，恁家己读。来，马文。来，大川讲好，我倒也在想过。来，你想玉文。大川讲好，我着也咧想过。我着也咧想过，你也小，你想，为什么想要读本调？因为你着在小长者。我着也咧想过，吼。拄则马文的读法是甲想甲过连做伙啦。我着也咧想过，吼。这是连做伙读法，但是我是会甲长去啦，吼。我着也咧想过，吼。就是变成讲，我甲为虾米长去是我强调迄个过哩后迄个情绪啦，吼，我着也咧想过，或者是拄则马文讲，我着也咧想，讲，吼，就是马文是伊会变调，我着也咧想，想讲，但是我会讲，我着也咧想讲，吼，我会用这分想甲讲，我拢分调，就是甲转去吼。但是即世人啦，这应该是。我相信这无标准答案吼。好，马文若要补充，你再讲吼，就是关系这要安怎断句，或者是要安怎来倒句吼，句倒啦，或者是讲要安怎变调。我记得是讲，我倒也在想讲，上后壁迄个 KONG 本正是第二条，啊，毋过第一即个语境伊会变调的原因是因为伊后壁佫有。话无讲出来，所以就全变调。因为变调意思就是讲，毋是重点。我也伫咧想讲要来去找伊安尼，啊，所以我就也伫想讲安尼。啊，伫遮是歌，这是第八条，我那嘛算讲悬起伫迄个调嘛。因为本正是讲，啊，伊变调会变调变讲嘛，所以讲含即个歌，敢若拢是迄个原音的，差是差伫咧讲。讲即个变调，伊原来是开运的，然后开的。啊，毋过 KOH 伊第八条时阵，伊伫原音遐其实对因遐的啥，应该讲连贯啥，因甲 KOH 无当做入声字，应该当做一般的韵咧用。啊，所以伫即小说内底即句好，我倒也伫想过，伊就会悬起安尼。啊，所以当然，有真侪人讲北部的人迄个第八条拢无去啊，啊，我就。既然会无去，我就尽量要甲伊讲出来安尼。以上，就朋友期待。张美吼，张美小姐可能吼，你是毋是有要表达你的意见，或者是你有啥物想法、有感想，或者是今仔日听阮咱讨论诚感动，对你讲袂要紧，莫哭，你对你甲开起来。无啥会晓无流利。袂要紧。我先听大家讲，嘿。袂要紧，嘿。安尼你要来练习一下无？即句话，大川讲好，我着也伫想过啦，歹势第八声都发了无介准。来，你要念一下无？对，你知影无？你原文伫当开顶头迄个拼音，佮看会着吼，或者是你点咧，我伫个 chat room 内底有搭迄个网链吼，拢会当看。啊，你若有兴趣读，则倒阮读。其实阮逐遍拢是读1点钟尔，已经10点啊吼，时间到啊，所以阮歹势啦吼，无搁续接落来，我就无后礼拜再搁读啊啦吼。今日读到遮啊，感谢各位来参与吼，尤其马文吼。甲互咱足侪宝贵的即种，我伫个大利店或者是监理店无看到的即个资料，吼，也是讲我无想到的即种物件吼，有诶物件是毋是我敢若靠大利店，我家己会思考的，我诶感想吼，马文嘛相款吼，伊拢会想会分享伊所想诶想法吼，真感谢啊。后礼拜同一时间，咱9点到10点，咱再来读即本小说《出西线学台语》吼。读小说真正是目的是学台语尔啦，吼，无啥物其他的政治目的啦，吼。虽然讲我进前我定下拢徛较足明白的，我拢有政治目的的吼。我甲即个三年讲，逐项我都是有政治立场的吼。而且我政治立场徛这条讲到这我才想到吼。进前有讲我讲即个，我就是。
坚定徛伫咧支持迄个叫啥物啊？较早迄个党院长迄个啥名仔？我著坚定徛伫咧讲，即个人无乌西无贪污，这绝对是一个冤枉吼。啊，因为我的政治立场就是安尼吼，所以我就是安尼讲。所以迄当阵3年一时啊，读甲转说袂过来。我听讲最近已经有人你讲，迄当阵即个检察官应该是做即个假证据要甲陷害吼。叫啥名啊？一时啊，煞讲袂出迄个馆长的名。好，郑文灿。哦，郑文灿啊，吼，对。郑文灿骗创工。啊，所以是要强创啊，已经确定吗？因为我无看台湾新闻，我是看了人文理一下。新闻是报出来讲，迄个检察官创一寡假证据，甲伊种的，就讲伊去鉴定迄个光碟的时阵啊，明明是一群人咧开会，啊伊煞甲伊写做是3个人咧开会，明明是一群人啦，啊伊甲讲做3个人，啊3个人就讲做是秘密会议。不要紧，详情我无兴趣知吼。我即马就是讲，我是一个政治立场足明显、足清楚的人，我绝对袂甲人强调讲啥物我中立又搁安怎零评论啥，我无绝对无你想这，我毋是毋知影讲绿营或者是独派有歹人，绝对有。我家会当做会到，就是讲我喙若掠去拖起来，我莫讲，我会当做甲讲莫讲，我要叫我讲做甲你批评吼，我已经失去我的立场啊，我就袂去做吼。我家我无爱讲。好，来讲到遮。好，来归房，感谢各位。后礼拜咱再会吼。啊，张美欢迎你吼，希望张美会当后礼拜再看到你哈。安那，你捌了哦？无张美敢来讲话？有啊，人有讲啊，哈哈，来，你，不要紧，你，对。熟悉者，来，张美，你要甲阮小爱杀自己无？离开啊！来，做你讲，莫去做你开啊！先甲你小解啦，阮读即本小说已经读这是第32个礼拜啊，吼，32礼拜就是几个月啊，算8个月啊，因读8个月啊，吼，8个月读到即嘛才第15、16页，所以阮读的进度非常的慢，阮逐字安尼咧研究的吼，啊。研究毋是无结果，或者是讲安尼读遮慢，毋是讲就是恁无采时间，无绝对无吼。像今仔日伫即个果伫吼顶头所得到的吼，就是绝对毋过大超过你伫咧甚至可能我毋捌上过台语课程，我毋捌伫咧大学内底上过课啦，我毋知影到底因的收获会当偌济，但是我相信咱即种读法绝对比迄寡点仔考试讲，恁迄个长暗录台语要安怎讲，夜晡台语要安怎讲，比迄种记录迄种台语的教法较好。革命太侪，进步太侪，我毋知要安怎讲啦吼。感谢各位斗阵来即个，来达成来正即个。遮尔好即个课啦吼，这毋是干那我家己一个吼，马文、玉文吼、珊妮吼，啊个芭比吼，大家拢即安尼。我所以希望讲你若有兴趣，后礼拜你当阁继续来吼。当然毋是爱有时间啊，像芭比可能今仔都无用，伊都无来吼。好，你讲。一句话甲新朋友，今仔日拄着新朋友分享啦吼。我是伫 Toastmaster 看到迄句英语，然后翻做台语的啦。毋免真熬才开始，爱先开始才会变熬。无一个人一出世就足够，一定拢是后天学习来。所以即句话甲各位朋友分享吼。真好。真熬才开始，是开始才会变熬。嘿，无毋对，真正嘛有足好，即句足好诶。那我开即个课诶时阵，我诶台语绝对是比即嘛佫还侪啊吼。好来，张美。谢谢同学鼓励，我会继续拍拼，甲恁学习。好，好啦，歹势，互你压力遮大。欢迎。阮主要是阮甲你在这甲你欢迎啦吼。好，安尼后礼拜欢迎你过来吼。看你要安怎设一下你加入即个帮，就是台湾网站，应该是会。我毋知是毋是恁逐个拢会收到通知啊？应该会吧？我嘛毋知。好啦，欢迎伫个收到通知啊。你是规房就看得到，你是规房就看会到啊。好，安尼哦，好，我规房恁就看会到，所以规房你若有闲再入来吼，欢迎。好，到遮，咱来规房，感谢各位，后礼拜再会。拜拜，后礼拜过来。